中国跳水小将全红婵火了。关注耐看，给你解读天下新闻。在奥运会十米台比赛中，全红婵以5跳3个10分满分的成绩破纪录拿到金牌，这一跳震惊了外国人。美联社的报道称，标题是完美的十分，法新社称这是令人炫目的精彩表演。美国全国广播公司下属的电视台也用了毫无瑕疵来形容他的动作。在当天比赛后，全红婵和队友们被团团围住，不少外国人争相合影。奥运会不容易，中国选手在别人地盘拿金牌更不容易。只有14岁的全红婵靠实力征服了外国朋友，这份实力不是天生的，而是小姑娘踏踏实实努力得来的。全红婵说了，秘诀就俩字儿：练呗。怎样做到把水花压得这么好的？练呗，练呗，练呗。全红婵的目的也特简单，就是要赚好多钱给妈妈治病。我是给她治病，得赚好多钱，还要治好她。她爱玩游戏，但会克制。她没多聪明，但认认真真训练。她不成熟，但懂得感恩。这就是人家能成为全球头条的原因。中国妹子全红婵，好样的！